大家好，在前面介绍 Yankee 外挂的影片里面，我们都是使用单一一个英文单字来产生出 Anki 的闪卡。那在今天的影片里面，会来介绍将一整篇的英文文章制作出 Anki 闪卡的步骤，会把文章里面的每一句都拆成一个独立的笔记，最后再形成含有反向卡片的笔记。在最后面再透过 Yankee 的外挂同步到 Anki 系统里面，这样子就可以拿文章所形成的这些闪卡来学习了。在这一次的影片里面，总共会使用到3个 Obsidian 的外挂。第一个是 Copilot， 那透过 Copilot 调用 ChatGPT， 把要产生闪卡的文章做英翻中，而且产生出我们需要的卡片格式。接着再使用 Note Splitter 把一整篇的文章给拆成很多则的笔记，最后再透过 Yankee 把这多则的笔记同步到 Anki 系统里面。以下就来看一下完整的操作步骤。首先会透过 ChatGPT 来产生出需要的笔记内容，我会透过下面的这个 prompt 来产生出需要的内容。首先就是要把文章贴入 begin 跟 end 之间，接着再指示 ChatGPT 使用 dot 来当做分隔字元，把整篇文章分割成许多句，每一句要指定一个输出的格式，这个格式会有7行，这边就是我们需要产生出来的一个笔记它的格式。首先第一行就是原句的英文文字，然后后面是一个空行，再接着是3个减号，再下一行是3个减号，再接一个空行，这个就是 Yankee 的格式，它可以透过这样的格式就可以把笔记变成是一个含有反向的基本型笔记。最后第6行再使用 ChatGPT 把英文转换成繁体中文，最后再用3个井号结尾，这3个井号就是笔记跟笔记中间的分隔文字。我们只要做好这个 prompt， 再调用 Copilot 让 ChatGPT 协助我们来做处理。如果你不想要含有反向的基本型这个笔记类型的话，就把中间这个第3行跟第4行删除掉1行，只要有1行的3个减号，它就会产生出只有基本型的笔记了。下面我就来看一下实际的操作范例。现在我这一个 prompt 已经组织好了，这个就是实际上要执行的 prompt 的内容。我的文章也准备好了，在这个地方，然后我就把文章的内容整个标示起来，按下 Ctrl+C， 再到这个 prompt 的这个地方，把这个 begin 跟 end 中间的文字给整个替换掉，替换成我需要的这个内容，然后接着我就可以把这整个 prompt 的内容给复制起来。再启动 Copilot， 我把 Copilot 移到中间的位置，然后将刚刚的内容按 Ctrl+V 整个贴进去，这个就是刚刚复制进来的 prompt 的内容了。然后接着点击 Send。现在已经结束了，有2个方法来复制内容，一个是在 ChatGPT 回应的内容里面点击复制，它会复制到系统剪贴簿；另外一个就是使用这个下载，把它储存成笔记。我们直接储存成笔记好了，然后再把上面的这一个 AI 上面的内容整个给删除掉，留下最后的结果。这个就是产生完的格式，它就是依照我们刚刚指定的格式，先有英文，再有2行的3个减号，接着再是繁体中文，最后再用井号来做结尾。接着我们就要执行第2步，把这整篇文章切割成多篇的笔记。把一篇笔记切分成多篇笔记的方法，我是直接使用 Note Splitter 这一个外挂。Note Splitter 就是要指定好分隔的字元，它就可以根据分隔字元来做切割的动作了。首先要先设定分隔字元，因此我进入设定，找到第3方外挂，接着输入 Splitter， 找到 Note Splitter， 点击它的选项，在这个里面就可以指定输出的路径。这个输出的路径我是使用预设的根目录里面的 Note Splitter 这个资料夹，然后这个 delimiter 就是分隔字元，是使用3个井号，因此我们刚刚那一篇文章就是会每3个井号就会拆成一篇的文章。那接着后面这个是拆分的内容的第1行，要把它当做档名跟它的标题，还有最后是不是要把原来的原始的内容给删除掉。要把第1句当作 title， 我建议大家不要勾选，因为有可能你第1句里面会有一些特殊的字元，会让你没有办法产生出档案，比如说可能有冒号，可能有双引号
等等这些符号都会造成没有办法正常的产生档案，因此这个我就不去勾选它了。只要设定好这个内容以后，就可以来执行切割的动作了。接着开启刚刚 ChatGPT 产生出来的笔记，然后直接按下 Ctrl+P， 在命令面板里面输入 Splitter， 然后找到 Node Splitter 的这个命令，直接执行它。它已经拆分完毕了，就直接到档案总管里面来看看它切分的结果。我使用 Multi Commander 来看这个内容。这个就是我在 Node Splitter 这个资料夹里面，它现在已经产生出了这11个档案了。也可以在 Obsidian 里面找到 Node Splitter 这个资料夹，也可以看到它这几个内容都已经拆分出来。从这边来看一下它的内容，可以看到它每一句最后都是用点来结尾。刚刚这个 ChatGPT 就是整篇文章是使用这个点来当做分隔字元，然后每一个点的每一句呢就会产生出一则的内容，然后最后再用这个井号来区分每个井号里面的内容呢，就会产生出一个档案。现在已经把这个笔记产生好，然后我们就需要把 Node Splitter 里面的这一些笔记的档案复制到 Anki 的资料夹里面，因为我们 Anki 是特定指定，它只会从060 Anki 资料夹里面来产生 Anki 闪卡，那因此需要把 Node Splitter 里面的内容复制到指定的这个资料夹里面，就透过这个 Multi Commander 来做复制。现在左边是 Node Splitter 的档案，那右边是 Anki 里面的资料夹，所以我把左边全选起来，再按下搬移，把它整个搬到 Anki 的资料夹里面，已经完成了档案复制的动作了。可以到 Anki 的资料夹里面看一下这个资料夹，就是这个 7A-1-1-sentences， 这里面已经有刚刚产生出来这些内容了。在正式开始执行 Anki 的同步动作之前，必须先确定 Anki 系统已经启动，请各位要先确认一下你的 Anki 系统已经启动完成，接着再回到 Obsidian 里面按下 Ctrl+P， 输入 Anki， 执行它的同步命令。可以看到资料已经陆续的在新增进来了。Obsidian 的右上角已经出现同步完成的讯息了，就直接在排组这一边点击浏览，然后找到执行的资料夹 -1-1-sentences， 然后接着再来做一下预览。各位可以看到 Awesome TTS 的播音讯息还同样留在正面卡片上面。来看一下 Awesome TTS 要怎么来操作，再复习一次。回到主功能表以后，点击工具管理笔记类型。在这个地方要请大家注意的 Anki 的 1.4 版开始以后，预设的笔记类型会变成后面会多带一个 with extra， 以前的栏位只有 front back 跟 Anki namespace，现在多出了第3个 extra 这个栏位，这个栏位我们就可以拿它来利用，像一般的单字就可以把要播音的内容放在 extra 这个栏位里面。进入管理笔记这个 extra 来看一下卡片的内容，在正面模板里面加上了 TTS 的这个指令，它的意思是如果 extra 这个栏位有内容的话，它就使用 extra 来播音。如果没有 extra 内容的话，它就使用 front 来播音。因此刚刚这一个内容，因为这个 extra 没有内容，它就使用 front 来播音了。这个单字呢，在 extra 里面有把英文给放进来，因为先前 front 它的 KK 音标是放在 back，front 就只剩下单字，这个时候就可以拿单字来做播音。现在因为多了一个 extra 的栏位，就可以把英文放在 extra， 使用 extra 这个栏位来播音，然后 KK 音标就可以直接放在 front， 这样子的效果我是个人觉得会比较好，就是播音的同时也可以看到 KK 音标。这个就是今天介绍的整个完整的操作的方法，可以把一整篇的文章透过 ChatGPT 产生需要的格式，再把这个需要的格式透过 Node Splitter 切割成一个一个的笔记，那这一个一个的笔记呢，就可以透过 Anki 同步到 Anki 系统里面，这样子就完成了整个一篇文章学习的闪卡，就可以这样子很简单的制作出来了。那希望今天介绍的这个 Anki 的小技巧对于各位在操作上会有帮助。如果你觉得我介绍的 Obsidian 技巧对于你在学习上有帮助的话，请各位记得订阅、按赞、分享。今天介绍到这边，谢谢各位。